吕冠伟专案教师这个在旁边的这个分页，你可以按进来，那你就会看到了一个这个网页，在左边有一个课前历史资料吕冠伟专案教师。OK， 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呢，你往下慢慢拖曳，你就会发现有非常多的这个小短片，包括为什么要录制影片，然后比较不同的录制的方法，然后再来呢，绘图软体的下载安装，绘图软体的下载安装，然后再来呢是 Smooth Draw 的基本功能介绍 ，Camtasia 的基本功能介绍，然后呢软硬体的配置，然后怎么样来录等等。那我要先跟各位恭喜的一件事情是，你们今天在第4支影片之前的都不用看了，因为第1支呢，我们刚刚已经稍微聊到，等一下呢，我们也会用讨论的方式。然后第3、第4支影片呢，找这个软体，下载这个软体，安装这个软体，我们真的要谢谢主办单位，他们帮各位老师在您眼前的电脑做完了，所以我们也给主办单位一个掌声，好不好？真的，谢谢主任，谢谢主任，我觉得他们非常用心，所以在这个上面呢，等一下我们基本上就可以从 Smooth Draw 的基本功能介绍开始，所以我不会花很多时间来讲这些东西，因为这些东西影片里面有了，有没有发现？影片的第一个好处就出来了 ，I don't have to repeat it again and again and again。在台湾我办过很多次这个录制影片教学工作坊，如果我每一次都要从头操作一次，然后哪个地方刚刚好机器又有问题，其实真的会累死。所以呢，这个等一下大家可以来看。那今天大家就会问说，可是我没有这个像是什么手写板啊，或什么，不用担心，今天你不需要用到这个，你只要感觉到一下，你可以把素材放在像是小画家这样的 Smooth Draw 上面，然后呢，你就先用简单的滑鼠。然后呢，按来写一些字，其实就可以了。OK， 其实就可以了。今天我会给大家将近70分钟，60到70分钟的时间呢，来实做。所以在那个时间呢，我时间会完全放给大家。那我们来看一下 ，go through 一下今天的整个流程哦。今天的整个流程呢，大概是这样子的。好。今天的流程呢，我们前面呢会先花一些时间跟大家稍微深入一点的介绍整个这个片的部分，然后呢再花一些时间呢给大家进行一些讨论。没有看清楚目标就开始录是大忌讳，然后再来呢我会分享一下录制的方法之后，我会给大家1个小时的时间实做，最后我们来做个结论。我先问一下现场的各位老师们，您已经有录制影片的经验？不管是什么样的经验，是实相的入镜，然后录讲课，或者是呢录桌上的这个电脑里面的荧幕的内容的，可以举个手让我看一下。OK， great， 大概1/3请放下。那请问你是直接有用到桌面录像程式，像是 Camtasia、ScreenFlow 或者 Snagit 等等这种来录你的桌面录像的，可以举个手。OK， 再稍微少几位。好，等一下这几位老师呢，我相信你们既然有这些资深经验，除了你们可以学到更 advanced 的东西之外，也希望你们可以成为你们那所的好帮手，来协助一下大家。那大家已经知道，其实我高中的时候因为成绩还不错，所以这是为什么我就是数学、物理、化学、生物都录。因为没有一个老师同时教4个科目嘛，那我也不是专业的老师，所以在台湾我在做事情只是抛砖引玉而已。OK， 就是说我先做了这些事情，然后其他老师发现可以做，然后就开始越来越多老师做。所以当了医生之后呢，其实现在在城市教育协会。那大家刚刚其实也已经看到了我的短片，像是这种黑体钳字手写的样子，所以我就不让大家继续看。可是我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东西，就是学生给我的回馈。你可以想象，当你开始录影片的时候，如果你录的对学生有帮助，不仅是你的学生会看，然后那个东西是 open 在 internet 上面的，你会收到很多你意想不到的回馈。比如说呢，我收到一个台中一中的学生，这是台中最好的学校。那他在 YouTube 上面看到我的影片之后呢，他的生物跟物理他都有看，然后他就照着进度先预习一次，不懂再看一次。后来发现这个效果很大。大家注意一件事情哦，刚刚我不是在介绍军医教育平台吗？大家想说
然后我又没有能力去弄出一个很 fashion 的平台，对不对？所以呢，这样我就没有办法录影片了。不会，你影片录得够好，你就算只是有序列的放在 YouTube 上，都会有人看，因为可汗学院也是这样子开始的，所以不用等到有一个完美的系统才开始录，基本上呢，现在就可以开始录。那后来他的生物段考得蛮不错的。那另外一位同学是这个我更感动，前2次数学不及格，这次段考94，也是进步很多这个进步很多。那再来呢，这一位也蛮让我感动的，他是前2次段考都不及格，但是他看了影片以后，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们用一个比较互动式的方式，让他感觉好像有人在引导他，有人在等待他。那他现在看到数学题目，竟然会有一股想破解的冲动。我觉得对数学不好的同学来讲是很困难的。当然，现场您可能大部分都是就是教中文的老师，但是大家也要想一件事情。我知道在新加坡，我们教母语教中文，其实跟在台湾教英文很像。因为有的学生他原本在家里就讲中文，他程度可以很好；而有的学生在家里原本是讲英文的，所以他程度落差是大的。一定有很多的学生是不喜欢中文的。不用猜的，我大概觉得一定会有这样的状况，而我们就是要想办法用影片让它变有趣，来等待学生。而当有一天学生就说，当我看到中文的时候，有一股想学的冲动，那我相信就是各位老师成功的时候。那这个同学呢也是一样，他是万芳高中，这个是在台湾很普通的高中，不是优秀的高中哦。然后呢，他竟然会预先看过一遍，再听第2遍，哇，我看到都好感动，就是竟然会这个 repeat 这样子。然后同时他又继续说了，他的老师发现他数学变好，很意外，然后去看他写的这个里面的内容，发现，竟然不是用补习班的公式，因为大家知道数学你可以不理解它，用公式就算出来，那他是用理解的方式，所以这个同学就很开心。所以后来呢，他从不及格也是一样考了90分。那同样的呢，有人呢是看化学，化学成绩也进步了；有人呢则是一整个学期没听过半堂生物课，当然我们不希望了哈。但是最后呢，他的这个生物被拯救了，因为影片在那里等他。那再来呢，你可以看到的是有学生在台湾因为转学的关系，有些课没有修到，也是一样，整个后来呢能够补回来。那再来，这个是有一次我去我的母校师大附中演讲的时候呢，就有学弟竟然在自由发挥的这个回条上面还写说他竟然在看这些影片，让我很 surprise， 因为附中也是台湾最好的几个学校之一。那后来他就也都能够追得上进度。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更有趣的是这一群女生，这个是一个同学，然后呢他们是集体用投影片在下课后看，我是崇光女中的学生，然后也有花莲在台湾东部比较偏乡的孩子跟家长在看，然后呢对他们有一些的帮助，所以偏乡的学校也在使用。那更有趣的是，我竟然收到大陆山西人在英国居住，然后呢学习护士，竟然也在看这些影片，然后但是在这些状况之后呢，就开始有人问说，你的第4章怎么还没出来？你知道，当你录了一些影片，然后真的很多人开始看你的影片以后，它会变成一种压力，因为呢大家追上你，我就问说，那你的下一步呢？下一步呢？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今天觉得大家能够聚在一起很好，因为如果你只靠你自己，你绝对没有办法完成那么多的影片。可是如果我们能够合作，因为大家教的科目是类似的，一定有共同的范围，一定有共同的新加坡课表要去处理。那我们除了自己学会这个技巧，又可以合作的话，那么就可以 cover 比较多的内容。那像有人问一下，地科只有教1至1至2吗？后面呢怎么办？然后有人问说，希望英文也能录。所以你看到这样的回馈的时候，我想要问大家3个问题，然后我会给大家5分钟时间讨论。在这个讨论中，我会送出一本书，所以呢，希望大家来讨论。等一下呢，我会 define 一下每一组的编号，然后我会用乱数抽签，这样是公平的抽出3组。每一组呢，就是你可以请一个人来回答一个问题，因为一次有3个问题。那我们不要讲很长，我们每个人大概讲30秒到1分钟 ，OK？ 那我给大家呢
5分钟左右的时间来讨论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同学从影片中获得哪些好处？你可以自己想象，也可以 based on 我刚刚 share 给大家的这个资讯，就是说，至少我收到的 feedback 是这样子。第二个呢，录制者获得哪些好处？然后第三个呢，则是其他老师可能会获得哪些好处 ？OK， 这个题目应该都很简单、清楚明了嘛，对不对 ？OK， 所以现在时间给大家，我等一下会抽3组，然后呢，我会把这个书送给那组present 的人，这样。那所以那组你们谁要 present？ 你要用抽签打架，不是打架，就是说用什么样的方式都可以。那总之我一次就只有1本书。那等一下还有另外一个机会，我会送出另一本书。时间给大家，我会计15分钟，我会扣大家。谢谢，讨论一下这3个问题。